以扫描这个 QR code。我们今天简单操作一下，让你体验一下无中生有 AI 绘图大师，你也可以做出来。就今日一日体验 AI 绘图大师。好，进去有没有看到这个叫拉法尔 AI？ 下面有没有写 AI 图片产生器？有没有？有，你就在那边打中文就可以了。打中文，有没有人不知道打什么？不知道打什么就是最需要思考的开始。我们刚才有举例嘛？我是因为想要做跟我家狗狗有关的东西，所以我想要做一张跟狗有关的图。那接下来你就开始想你想做什么？你可以从你喜欢的东西，可能是动物啊，可能是食物啊，可能是一个东西，可能是你喜欢的兴趣爱好着手。那我觉得是一个不错的开始。或者是你想要生一个你想去的国家，或者你喜欢什么样的风景画，你就可以靠自己的方式呢，创作出属于你的图像。所以生图呢，不用担心这个图片生不出来，就怕你没有想好你到底要什么。当你知道你要什么之后 ，AI 做的事情就是帮你实现你想做的事情。你有没有发现 AI 很像一个东西，叫做哆啦 A 梦？有没有？当你有困难的时候，当大雄有困难的时候，哆啦 A 梦都会说什么？噔噔噔噔噔，大雄的困难是不是解决了？所以现在呢，你就是大雄，你要发现你的困难，这时候你的 ChatGPT 就是哆啦 A 梦，它就会噔噔噔噔噔，它就会帮助你解决你的困难。所以 AI 操作不难，难的就是遇到问题解决问题。你有没有生图春宫的，请举手。很好，跟隔壁伙伴分享一下，我们互相欣赏一下，因为图有数亿种可能，那可以彼此互相观看一下，有没有？今天赚到了，你又带了第3个工具回家了。大家还记得第一个吗？没有，老师我忘了。第一个 A1 点 R， 第2个 ChatGPT， 第3个拉法尔，有没有？今天50个 AI 软体就制造其中3个了。赚到了，有没有？而且这个还怎么样？不用钱，还不用注册，无限生成，而且还打中文，有没有？超方便。所以不怕你生图，就怕你还没有想法。当别人有想法的时候，他的100张作品就出来了。那没有想法的人会怎么样？他的作品一直都是0、0、0。所以你可以怎么做？每天练习生1张，每天练习，就把它当早安图再发就可以。所以你可以怎么样？原创早安图，就原创早安图。早安图就是你自己做的作品，再也不用复制别人的作品。所以生图很简单。我们刚才也介绍到生图的原则是什么？第一个，现在呢，你可以开始用嘴巴画画。以前你可能要买水彩笔啊、色铅笔啊，你可能要懂配色嘛，对不对？但现在呢，你是用想法去组织一个画面，让那个图呢接近你的想象。所以你平常呢要看很多的图片，先让你的脑袋里面有好图片，先提升自己的美感，因为美感这件事情是只能靠自己，因为你要有判断的标准。它可能一次会生成4张照片，那不是说4张照片你都直接用，你可以4选1，选一个比较好的下载下来，或者你4张下载下来都可以。就是决定一个你喜欢的。那你每一次生成呢，要记得就是一次要比一次更好。那如果你发现你生成的都跟你长得不一样，那代表什么？就是你沟通的方式都是有问题，就是别人根本不知道你要画什么。例如说，我要画一只狗狗，我就说我要一只狗狗，请问 AI 会生成什么？可能会给你柴犬，可能给你马尔济斯，给你贵宾狗，给你黄金猎犬，因为你只说狗狗而已。那请问怎样会比较好？具体明确，就跟人类一样。假设你是画家，我要请你帮我画我家的狗狗，那你会问我什么？品种。对，你可能问我品种，再来。对，它是什么毛色嘛？是长发的还是短毛的？几岁？大概多大？7公斤吗？还是12公斤？对不对？是小型犬呢，还是大型犬？所以这些你都要跟他讲。你没有讲，它随机哦。AI 是会随机的哦。那它随机是因为你只给它这个，它也只能给你那个。所以你给它越明确，它就给你越明确的东西。所以你要了解图片的架构。第二个呢，就善用参考图，意思就是你想要生图生得漂亮，首先要先多看别人的图片。网络上有很多。那如果你不知道看谁的图片，你可以追踪我的账号，我的账号有很多图片，你可以学习我的没关系。好，第3个呢，要练习拥抱失败。因为你现在是新手，新手失败几率是很高，是很正常。但你要多练习，练到100张之后，你就越来越准，图片越来越漂亮。甚至呢，别人根本模仿不起来。那这个呢，要多练习。然后刚开始呢，就是随机AI 还很好心，一次给你10张，代表说你可以有决定的机会。那当他如果只给你1张怎么办？你只能有要跟不要的判断。所以呢，要多练习拥抱失败你要知道下次要怎么改进。
好，那我们沟通的方式，我们刚才讲，你只要把5句话讲好就可以。哪5句话？人事时地物风格，再加一个风格，6句。人事时地风格。所以如果你说，我要一只狗狗，那就是不 OK， 因为你只有一个主角，那你还要包含什么？包含这个狗在做什么事情，那这个狗去了哪里，再来现在是什么时间点，再来这个是什么样的风格的画面。所以当你包含人事时地物风格的时候呢，你这个图是不是就具体了？当你是画家的时候，你是不是开始有想法了？那如果你只介绍到，请你帮我画一只狗狗，你会不知道到底该怎么开始啊？所以呢，人事时地物风格讲的明确，这个图就会符合你的期待。我们看一下，有没有端午节快到了？有没有？我就让我家的狗狗呢去划龙舟。所以呢，我要说什么？可爱的马尔济斯犬，主角是人，在哪里？端午节龙舟上，这是在哪里？做什么？划龙舟，划龙舟是4。再来什么时间点？早晨光线明亮的日子，这是10。什么风格？真实照片风。所以它就是一个比较写实的，类似像真的画面。所以5句话就完成喽，5句话完成。所以你可以试着呢，在你的刚刚提供给大家的这个网页，只要输入5句话，你的画面就会比较接近你的期待。那比较接近你的期待，你就会比较喜欢，甚至你会慢慢去熟悉，之后创作的作品都是由你所完成的，所以图片呢不是随机乱发想，就是当你有需要的时候，它是可以帮你实现。好，你会发现这是一般照片是拍不出来的嘛，因为真的不会有任何一只狗狗去划龙舟。但是你可以做什么？就是让想象成为真实。在 AI 的时代是可以让想象成为真实的，以前是不行嘛，以前就算用画的也画不像。但是你会发现这跟照片一模一样 ，AI 是做得出跟照片一样的东西，所以你可以让它呢想象成为真实。那这个叫做创作。所以如果你是一个喜欢创作人，你可以开始借用 AI 工具，让想象成为真实。所以我也帮我家狗狗做午夜天，因为狗狗不可能真的去弹乐器，你要硬要去摆拍怎么样？它会把那玩具拍掉，所以呢，这个是可以生成出来，它才不会把玩具拍掉。一样5句话就完成。所以你会生图之后呢，可以做创作。再来呢，它也可以用在什么经营 IG、FB， 有没有？现在有些贴文，你会发现有些粉专贴文也可以开始使用 AI， 就 AI 贴文。那大家会比较喜欢这种好看的画面，因为以前如果你自己拍，有些人可能不会拍照，那素材就丑丑的，那就会比较没有人想要按赞留言。那这时候你有 AI， 你可以生成一些画面，那或是生成一些有故事感的画面，那大家会比较喜欢这个粉专的贴文。那刚才介绍生图还可以什么？生赖贴图，你的图片可以请 AI 帮你生图，还可以生公仔，还可以生四格漫画，就是还可以生大头贴，所以用途很多，用途很多。